请听第三种声音，欢迎收看 NGO 观点，我是季慧荣。今天我身上带的白色紫色的双色丝带呢，是为了回应国际终止妇女受暴日的一个丝带，是由立新基金会所设计的。那这个白色跟紫色双色结合，意思就是说终止暴力不分男女，希望大家都可以加入。那今天呢，我们要谈的主题呢，是要回应最近主计处一个公布啊，台湾的空屋率将近两成。那这个将近两成，可是又拼命在盖房子，到底这又是怎么回事？那台湾这样的一个空屋率，能不能充分的运用回应社会住宅的需求呢？今天让我们好好来谈。首先，我们来看一个影片。空荡荡的房屋里摆满不少杂物，门口还贴上斗大的看板准备出售。再来看看都会区的黄金地段，应加上的工人加紧赶工，房价居高不下，房子又一直盖，真的有那么多民众要买吗？台北市跟新北市目前来讲的话，其实房价下修的部分其实比例没有那么的高了。台北市它的相对来讲供给是比较少，需求是比较大的了，所以为什么台北市的 房地产呢易涨难跌？台湾空屋率持续攀升，根据主计处去年住宅普查数据的显示，全台空屋率高达19.4%，换算成户数高达1560,000户，创下历年来新高。其中又以都会区的空屋最多，像是台北市去年空屋数是12.7万户，相较于10年前的10万户增加了2.7万户。新北市是从2000年的22万户增加到33万户。另外，台中市虽然10年来空屋率没有上升，却是全台空屋率最高，高达26.2%。资源浪费是一个最大的，大家应该去思考的。我们大家买不起房子，可是又很多房子空着，那政府又不断想要盖房子。那民业者也想盖房子，都造成了一个所谓供不应求的假象，事实上是供过于求的。学者表示，全台空屋数在过去30年有增无减，在这样的情况下，政府不应该盖过多的合一住宅，而是应该重新思考如何让这些空屋做有效的整合，减少资源浪费，以避免这些空屋成为社会上的一大问题。其实这个空屋率达到两成，意思也就是说供过于求，所以今天呢，我们要找几位专家学者还有民间单位一起来好好谈一下。首先我要介绍的是新北市城乡发展局的局长张凡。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好。好，另外呢，我们要介绍的是崔妈妈基金会的执行长吕秉仪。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接下来介绍的是淡江大学产经系的副教授庄孟翰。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其实我们刚刚看到这个空屋率是来自主计处的一个统计，我们看一下啊，十年的空屋率从17.6%哈，122万户一直上升到19.3%，就是将近两成，总共有156万户。那这个空屋率呢，到底是在哪集中在哪几个县市啊？我们看一下哈，这个台北市是12.3%，然后新北市最高了32.9%，哇，空屋率有这么高，然后有22万户哦。那桃园也是蛮高的，台中也蛮高的啊，台南。再来就是高雄，其实最高的还是新北市。可是这里面很有趣哈，我们再看下去，就是说空屋率这么高，可是到底谁在盖啊？盖的最多的又是新北市，就是增加多就空屋多，可是因为增加数有22.万户啊，那增幅第二，我们看到的这个增幅比较高的是新竹，新竹县也增幅了35.7%哦。那桃园也这个我们增加的数目也是排行第二，所以大家看这个排行数下来就非常有意思，就是说新北市空屋多，可是呢它的盖的也多，所以局长刚好在这儿，是不是我可以请教一下局长，这是怎么一回事？我想这个在新北市。厂商的投资，它有它的考量啊，一定是有这种需求，但是需求的因为从我们新建到市场的反应，其实中间会有一段时间差。那在这个部分盖出来的结果，那到它要销售，它当然需要一点时间去做销售。那我想我们在这个市场，在我们的业界，它会有一些考量。那当然就是我们新北市还有一些空屋，我们其实统计，其实这些空屋数是落在比较外围的地区，像淡水，像在这个林口。三峡这个量会比较多，那当然也有一些历史成因啦，因为曾经那些地方都做了一些早期的一些整体开发区，那那个随着时间的发展，在这一波的时候，它
刚好赶上了这个时间。所以打个岔，这会不会是新北市有人在炒作房子，所以就盖得多，那空屋也多？我想应该是他业者是看到市场，因为我们曾经有一段时间我们提供了很多的土地嘛，工地出来，那出来了当然赶上这一波的房地景气，那他们业者对于房地的景气的需求，他们有他们的估计，那出来那到了到市场上能够消化，那当然就会有一段时间的落差。是，这确实是一个问题哦。不过我们也可以请教一下，现在刚刚到的张教授，张金乐张教授啊，所以我可以请教你哦。刚刚在讲空屋已经达到20%，可是我们还是不断的在盖。那你刚刚也说了，这是供过于求嘛，这是一个假象啊。但是我想请教，这是不是也是一个反映了，就是说人口成长趋缓，所以空屋会增加的原因？当人口基本面是越来越少，这是不争事实了。不过也隐含了一个什么重要，就是资讯的不透明。因为大家不晓得到底如何嘛，所以大家就各盖各的。那当刚刚局长特别谈到这个落差这件事情，你如果资讯没有事先理解的话，你看到好像已经很多人买，可是那个东西就买不起，然后盖了之后又有点时间落差，到最后盖完之后就空了嘛。那新北市这边你看到其实这个淡海啦，或者林口啦、三峡，这都很清楚的空屋的地方，是大家都知道的。你说晚上去看怎么圈不点灯的地方，大家就知道了吧？我想这个其实业者也心知肚明了，不过本着他觉得有利可图吧，反正还可以继续炒作，那反正这个虽然没有人住没有关系，可是我还是赚钱。那我觉得房子这件事已经变成商品化，这才是更严重的问题吧。这东西是大家要好好思考一下吧。是，其实在国外空屋率大概是3-5% 而已，那我们已经快达20%了。那这个真的是一个大家觉得很奇怪，可是大家还是没有房子住啊，那为什么会这样子？那其实这个是造成资源浪费。有人统计过，如果他的贷款每一户500万的话，乘以2% 的这个税啊，就是那个利率，那这样子一年大概有1000多亿，1500多亿是浪费掉的。所以我是不是可以请教一下江教授，这个是不是也是造成资源浪费？我想我们的浪费应该是太多了吧。好，就是说156万户，如果这个数字是正确的话，我想你看看，就是要一户就即使500万去算，它资源已经够浪费了哈。如果说我们这些房子到底放在谁的口袋里面呢？应该是有钱人的口袋里面了哈。然后我们又要拼命去盖，那有钱人的房子为什么不拿出来租？显然是我们的持有成本太低嘛哈。然后呢，我们从要这个这几年来看的话哈。第一问题，我们的利率太低；第二问题，钱太多。哈，从这一波这个涨价到现在啊，我们存款增加了11兆嘞。我们去年 GDP 才14兆2000亿，请问这个钱放哪里？传统的财产三分法是说现金、股票、房地产。你现金利率太低嘛，所以就变成是股票。那股票风险高啊，就做房地产啊。那房地产呢，偏偏又8年的多头，证明说你敢投资、敢投机，绝对是赢的嘛。那当然就投资啊，就投机了啊。所以这个问题就变成是浪费。那现在你刚刚所讲的说，如果我们继续去盖，盖的还是浪费啊，因为你精华地段不太可能去盖太多嘛。好，然后现在需要的量实在太大。那刚刚讲说，我们的这个为什么新北市那么严重？你想一个问题哈，我们算过了哈。就是说台湾的人口跟家庭户数啊，44%-46%是集中在北部地区了。那重点又是在新北市跟台北市为主，因为台北市因为这个价格太高，所以不管是租金或者是房价，结果都挤压到新北市。那新北市有没有投机？很简单嘛，有一个公司，一个接待中心可以连续卖5个工地，其实很明显的出来说。刚刚所讲的空屋率会那么高，我想这是政府哈，如果再继续盖，你看新的房子盖了以后，起码50年或50几年以后重新再盖一次，这都是更新，我想这个浪费一定很大的。是，其实这个浪费哈，我们看到说有156万户空屋哈，那其实要消化15.6年哦，都还消化不完，可是还在盖哈。这个到底能不能转为所谓的社会住宅？我很想请教秉仪啊，因为你翠妈妈基金会一直在努力，也倡议社会住宅，你觉得有可能吗？空屋这个问题要去积极的处理，这是应该的，尤其是在一个处理一个住宅政策或房价的一个议题，它有积极的意义。但是也很务实的讲，就是说空屋目前转社会住宅，确实它还有一些努力跟时间要花。因为之所以变成空屋，其实它有先天的条件，就是它不想拿出来租。那最多的其实当然是因为可能是投资的需求，就是说屋主要当就是说投资的时候再赚另外一笔钱，而不希望
就是说拿出来租，事实上投资报酬率在台湾的投资那种租屋的投资报酬率没有那么好。那第二个也反映到很务实的问题，台湾的租屋市场基本上对房东跟房客相对是一个比较没有保障的租屋市场，不但房客怕房东，房东也很怕租到不好的房客，处理的那种交易成本太高。所以在这样的种种的一个过程里面，造成房东其实宁可在那边养蚊子，等待下一波黄金产景气的时候再把它卖掉，而不愿意把它转来做租屋的一个经营。所以现实上会有这样的一个困难。所以刚讲到一个重点，为什么会空屋在那儿？因为这个租屋的效益其实是太低。我们来看另外一个版哦，这个我觉得这真的是很有趣哦，就是亚洲各国的租金的收益率啊，我们看一下，印尼可以达到 10.21%。可是台湾是最后一名，是才 1.57%， 就是说租金的收益率实在太低。那这样子的话，谁愿意租？我就问在座我们的观众哦，那个衍盛哦，你是不是可以谈一下？因为你是房东，你看到这样，是不是确实这个租金的收益很低？对，还蛮低的。怎么说？你要不要算一下？你现在租多少钱？现在我是有4间套房，一间差不多租10000块左右。所以投报率可能差不多4%多，4%，对，也比这个高了一点点哈。那因为你很多的是要做什么，比如说整修啦什么，这些钱都要投资，对不对？对。所以只剩下4间，来，我们问张教授。我想，他基本上是一个，他有4间，他可以相对已经有规模经济，而且他是在做专业的房东的情况下，相对一般人其实有房子，他租他不是专业的，他只有一个房子。那他要经营这个房子其实很困难，所以在国外基本上什么都有专业的所谓房屋租公司，因为规模经营是很重要的。刚刚秉仪讲说，基本上我们台湾是不重视租屋市场，这是不对的，因为不重视租屋市场，大家宁愿把房子框那里，因为其实租房子还多少可以获得一点利益啦。可是万一碰到不好房客的话，你反而就损失了。所以这个是基本上政府没有去重视租屋市场，这才是个根本核心的问题。不过回到空屋这件事情，能不能转成所谓社会住宅也好，其实我也不觉得说一定要转成社会住宅，转成租屋市场就已经不错了。那有一部分的也可以转成社会住宅，也有可能。那加上怎么政府的一种协助，我觉得基本上我们对空屋啊没有真正仔细做调查了，我觉得这是问题了。因为我们放任了让20-30年的空屋一直增加，这是一个不可思议的现象啊。那我们从来逐一做调查完了之后，其实各单位有没有跟着配合啊，去了解到底我们空屋情况怎么样，在哪里如何如何？我觉得那个调查要一个比较严谨的调查，甚至我要讲。金融单位他拿着空屋资料要怎么样？他可能就不把这个空屋多的地方不贷款嘛，不贷款就不会可能盖了嘛，对不对？因为你知道现在的空屋的观点，一个租房是一件事情，一个他要降价才不会空屋嘛，因为房子没有卖不出去，房子有卖不出去价格，那为什么他不降价呢？不降价就是他的资金周转很便宜嘛，银行愿意贷款给他嘛。如果今天银行看到这个地方空很多，我就紧缩的他的这个贷款的成数，可不可以打个岔问一下？你刚刚说房价一直在涨嘛，对不对？可是现在空屋一旦被公告说有20%了，所以这个房价会不会降下来？当会啊！现在问题就资讯还不透明，现在就晒在那边，搞不清楚到底空屋在哪里啊，对不对？哦，新北市一带哪里？可是如果说告诉我是哦三峡屯有多少，或哪一个乡镇、哪个邻里有多少，哎，大家就很紧张了。那然后银行再加上我加进去说，哎，你这边多，我就很抱歉了，我这个贷款成数收回来了，或者我贷款的利息要提高，因为我风险增加。那每个人的金转就增加了，这样之后他怎么办？他至少降价嘛，因为我刚才讲这个价格下降就跟他资金周转成本是核心关键。所以资金周转如果很低，占用利率很低嘛，所以他就可以不降价跟你凹嘛。那这个东西就是银行金融机构没有跟着配合去做。那政府如果再加一把，说我们好调查哪地方把它分类分别类，这空屋可能是有药的，那我们再来包租转租或者用什么方式，其实有办法的啦，这政府没有去做吧。所以你认为说，如果这个空屋的那个资讯透明啊，我可不可以问一下张局长，如果说资讯透明，其实政府是可以做的，那做得到吗？这个资讯，我其实现在国土资讯中心那内政部营建署有委托他做调查，对于那我们可能不叫空屋啦，因为他是大概要去抓什么叫空屋，那他大概是用主要用水电的使用的比例很低的，就是他的就是超乎一般人生活所需的低的时候，那自然就会把它视为空屋了哈。那这个资料其实内政部有在做，但是这个部分就刚才可能张老师所谈的，公告给大家，应该这个资料有没有对外？应该有对外吧？现在都没有对外了，现在。这个我刚刚讲，其实主计处的资讯，因为是普查资料嘛，他的每户籍还要知道嘛。
那现在就是应该要，他也许因为隐私权关系，他不能对外正式公告，可是他可以让这个政府单位，他分门比较邻里的单位去做细部的调查，再去检查一下那空屋到底是什么原因空屋啦，甚至访谈那些房东，他是不是有意愿，要出租或者怎么样状况，我们了解市场，因为就不了解市场啊，坦白讲都是空的嘛。其实刚刚谈到这个房价哈，这个信义房屋的房价走势哈，我们看哈这几年从1998年一直到2011年这个走势，那台湾地区就是粉红色的这一条，其实虽然有一点上上下下，可是如果比起1998年，它还是上涨的，到2011年稍微掉下来，可是比起来它还是上涨的。那尤其是台北市蓝色的这一条，真的是涨得有点离谱了，走势很高。可是我们看来新北市红色的这一条也是涨上去，虽然它空屋那么多，它还是走上去。所以这个就很有意思，就是说空屋多，房价还是越来越高，逐渐低。对对对对，所以这个真的是很有意思哦。那我们再来看一看这一张哦，就是房地产的价量走势图。其实我们看到这个就是成交的指数哈，就是蓝色长条的，它也都是一直上上下下，2008年这时候有掉下来，到2009年也掉下来，可是你看2010年它还是有成交量上去啊，所以这个我们就看到说，其实在台湾的整个房市市场并没有因为空屋我们的房价掉下来，也没有因为空屋我们的租金能够说这个稍微有一点调整的空间。这边有我们的观众朋友，我是不是可以请教一下，因为你们都是房客嘛齁，那你们在租房子平均大概一个月要付出多少租金？平均大概在7000-8000块左右。那是因为刚好认识，是一个套房吗？对，就是套房。几平？其实5到6平左右。5到6平，一平1000多块，也蛮贵的齁。不含公设啦。哦，不含公设。不含公设。OK， 安宁。